Tommy，Hello。我们现在在唐奇科德，它这边有拉面摊哦，你可以自己选择你要的面，然后再加上配菜，你的泡面就会变得很丰富，它会帮你煮好，你就可以吃了。它有非常多的面哦，像上面那一排小鸡面是我们最常吃的，还有日清的系列，味噌的，今天先这个，这个吧。我吃这个辣的担担面，很补，好香哦！小心就好。我这个是酱油汤底，而且我点的是经典的配菜，所以它就是牛肉，但是熟的，超开心。嗯，我的是。味噌口味的，也是经典泡菜。等一下，我等一下再讲。怎么了？可以啊。好，啊、你看你的水，你看你的水。真当接的是。煮的不错，不会太软，也不会太硬。嗯，刚开始脆一点，都煮到全熟的哦。嗯，我以为是那个刚刚那个阿公图片的那一个温泉蛋。接下来给你们介绍，我买的是日清的担担面，而且是辣的哦。100块，你将拥有两片叉烧肉。哦，这个好大片哦。而且两片肉感觉不大一样，好像只有肉不一样而已。对，加两块肉，很好。试试看这个辣味的担担面怎么样？嗯，那个油面的那种 Q 劲啊，煮的刚刚好。哦，好好喝哦。它原本加七味粉的话，就要再加30块。这个原本就有辣味，就不用加钱了。啊，好好吃，比我在家里面煮的还要好吃。这个、就是担担面，辣味。我们现在在唐吉诃德吃泡面。我觉得呢，如果你在家里煮泡面啊，你不知道怎么煮的好吃，你来这里体验一次，你就觉得超棒，因为它汤头好像都还不错，而且面感觉上就像在日本我们那个照片上看到的一样，菜配料什么都有，超漂亮的。知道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听听声音，说完了。嗯。对，我尝试一下。我喝口可以吗？小心点，怕。